埔里镇和城里水流东一位农民，因为受到疫情影响，今年茭白笋市场萎缩，造成原本有货运收运的茭白笋，如今货运公司不付成本停止收运。但因为农民已经80多岁，加上不会开车，也造成收成的茭白笋开始收成却无法出货的窘境。你货运不是卖，就是有一个原因啦，是安怎伊啦？较早因这台湾的货哦，你在往里进不在，再加旧年安尼啦吼。咱就是讲，即卖安怎伊啦？即卖你外口的货物，你都散车吼，拢有诶才收啊。啊，遮诶人家己有车，拢再去卖迄个许多散车，遐、那個、自顾闲吼，啊去遐卖啊，伊咧货物人家收，甲收我家己也算袂好啊。啊，量讲毋是侪啦，但是啊，50斤、30斤，啥物过来载，都歹势安尼啦。啊，当时是讲这无法度，我时时加做安尼哦，咱家己爱认份啦吼。青龙陈兴豪表示，他因为白鱼复兴与钟先生认识，多年来因为他们茭白笋田的水质好，也帮忙他做一些零卖的销售。但因为目前是茭白笋产季，5分多地的茭白笋光是零售，实在无法帮到钟先生太多，因此也希望善心的货运行或是民众，能够来帮助钟先生将茭白笋出售。可能受到疫情的影响，所以本来有收百香果，又来收他的茭白笋。那因为他今年百香果没得收了，所以他的茭白笋他就没办法帮他收。哦，一趟路来到深山里面哈，他觉得不划算呐哈。他们所以呢，现在其实很希望大家能够帮阿伯的忙，看看有没有哦。您如果是航口商或者是货运商，哦，可不可以来到大坪顶下面这边的山群来帮阿伯载茭白笋出去哦卖哦？因为他的虽然不多，但是像我能帮阿伯卖的其实也是有限，哦，所以说希望有长期的那种协助啦，哦。副议长潘一泉也希望公所、农会以及县府等相关农事单位，针对农民老年化的问题，能够有相关的配套方案，让这些务农一辈子的农民老年时也能够得到政府单位的帮助，让产业得以行销。记者陈维一埔里镇采访报道。